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中国简报。我们为您带来全球媒体关于中国时政、经济和社会的最新内容以及独家分析。我们可信、专业、多角度的中国报道，为世界精英提供判断、决策参考。中国简报使用多种语言发行，包括文字、视频、播客、书刊多种形式。同时，我们也在6度世界进行全天候播放。欢迎阅读本期中国简报。今天是2023年6月2日，我们为您带来来自全球媒体的中国政治、经济和社会的最新消息，以及独家专家分析。如果您觉得我们的内容有帮助，请订阅我们的实时通讯。独家：日本经济复苏需要政治共识。一旦经济增长需要转变为创新驱动时，原有的经济和金融体系与上文介绍的创新经济的几大支柱是完全相悖的。创新经济需要大量的中小企业比着创新，创造性破坏时发生，而日本的经济主体是难以被取代的为数不多的大企业。创新需要一个更多依赖于股权融资的金融企业，一旦创新项目出问题，可以果断停止再投资。而日本政府为了控制信贷流向，长期以来重视银行可以为政府所控制发展，而忽视股市资金投向难为政府控制发展。大企业大量失败的项目，不是停止再投资，而是继续得到贷款。创新需要流动性和安全性结合的劳动力市场，而日本劳动力市场是通过终身雇佣保证安全性，忽视流动性。显然，日本如果想要经济复苏，需要的是一个政治共识，将现有的很大程度上为侵华战争和太平洋战争服务的经济和金融体系打碎，发生一次彻底的创造性破坏，建立起支撑创新驱动经济增长的支柱。这样的共识通常需要一次严重的金融危机或经济危机才能达成，因为原有经济和金融体系的既得利益太强大了，不通过危机把它们打烂，即便在民主政体中也很难形成彻底改革的政治共识。日本没有爆发大规模的系统性金融风险，这点显然是幸运的。但是不幸的是，改革的政治共识因为没有大危机，迟迟没能达成。日本经济增长方式为什么迟迟没能转变为创新驱动之三？本文作者辛吉斯，中国简报特约经济学家。中国乌克兰特使敦促各国政府停止向战场发送武器，谈判和平。多伦多新报。中国驻乌克兰特使李辉呼吁其他国家停止向乌克兰运送武器，而是举行和谈。李克强对乌克兰和其他欧洲国家的为期2周的访问被视为中国扩大其全球外交角色的机会，尽管分析人士认为他成功的可能性很小。中国此前曾发布过一项针对乌克兰的和平计划，但这取决于俄罗斯是否先撤军。中国考虑新的房地产市场支持方案以提振经济。彭博社。据不愿透露姓名的交易商称，中国监管机构正在计划采取一系列措施，包括减少非核心街区的存款，以提振陷入困境的房地产市场。据说计划还涉及在官方指导下放宽对住宅购买的限制，并降低交易的代理费。新政策还可能会完善和扩大去年推出的16.1揽子财政支持措施中制定的框架。然而，这些计划尚未最终确定。住宅市场出现进一步疲软的迹象，5月份房地产销售增速从前几个月的 29% 以上放缓至仅 6%。乌克兰和俄罗斯都没有关闭谈判的大门。中国特使。路透社。中国欧亚事务特使李辉表示，尽管启动谈判遇到困难，但乌克兰和俄罗斯都没有坚决关闭谈判的大门。谈到他在基辅、华沙、巴黎、柏林、布鲁塞尔和莫斯科的访问，李克强说，俄罗斯赞赏中国希望和平解决乌克兰危机的愿望。这位前大使是自2022年2月俄罗斯入侵以来访问乌克兰的中国最高级别官员。他表示，中国愿意采取一切措施缓解紧张局势，并指出俄乌战争升级的风险仍然很高。美台贸易协议令北京恼火。德国之声。美国最近与台湾签署了一项协议，旨在加强与该国的商业关系。这笔交易是在北京越来越多地宣称对该岛拥有主权的时候达成的。他认为该岛是其领土的一个分离部分，必要时必须通过武力与大陆统一。中国外交部警告不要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错误信号和任何与中国台湾地区具有主权内涵或官方性质的协议。中国已经驯服了世界上威力最大的炸药军事科学家。南华早报。
研究表明，中国科学家已经开发出一种方法，可以利用新的纳米技术，将威力最大的非核爆炸物的安全性提高5倍。CAL-20是最有效的非核炸药，但其对冲击的敏感性导致其使用受到限制。开发更稳定的炸药版本，可能反过来使中国的武器更加有效，从而引发对军备竞赛的担忧。这一发展还将对中国的核武器计划产生影响。680美元在中国看梅西，球迷喊抢劫。南华早报，中国球迷被要求支付高达680美元才能在北京工人体育场观看莱昂内尔·梅西代表阿根廷队对阵澳大利亚队的比赛。这场比赛是去年卡塔尔世界杯的重演，当时阿根廷夺冠并继续赢得比赛。日韩在美中紧张局势中加强芯片合作。日本时报，在三星似乎证实其打算在日本建立价值2.159亿美元的半导体研发中心后，预计日本和韩国芯片制造商将更紧密的合作。此前，美国出台了旨在限制中国在该领域的野心的立法，该领域威胁到在中国拥有主要生产基地的三星和 SK 海力士的业务。日本和韩国正寻求通过此类措施来减少对中国的依赖，但专家表示，三星的投资可能遵循市场而非政治因素。中国特使称，乌克兰问题上富有成果的会谈可能很困难。彭博社，中国欧亚事务特别代表兼驻乌克兰大使李辉警告称，俄罗斯和乌克兰冲突各方可能不会聚集在一起，但敦促友人主动寻求解决方案。尽管中国长期以来奉行不干涉外国事务的政策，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宣布了一项计划，派遣特使前往乌克兰寻求更广泛的蓝图，以促成俄罗斯与乌克兰之间的和平。中国前驻乌克兰大使、现任外交部副部长秦刚也表示，中国正在寻求在“一带一路”倡议下加强与乌克兰的合作。乌克兰被视为北京畜牧业的主要粮食供应国，也是中国商品在欧洲的潜在出路。李克强的言论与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的言论相呼应。布林肯表示，相信乌克兰将收复更多领土，并暗示拜登政府对中国发挥斡旋作用持开放态度。在李克强访问乌克兰期间，他会见了乌克兰外交部长德米特罗·库莱巴，后者明确表示，基辅不会接受导致领土丧失或冲突冻结的结果。中国的提议包括呼吁停火，华盛顿及其盟友拒绝了这一提议，因为这将允许俄罗斯巩固领土收益。随着俄罗斯加强在克里米亚和东部边境的军事活动，局势升级的风险仍然很高。中国是俄罗斯最大的贸易伙伴，并一直寻求通过“一带一路”倡议扩大投资和伙伴关系。根据一份低调的四方合作与协调机制 QCCM 的备忘录，一个由来自中国、俄罗斯、伊朗和巴基斯坦的大使级武官组成的小组定期举行会议，其目的之一是确保阿富汗不成为中国境内维吾尔武装分子的跳板。如果中国攻打台湾，台积电的命运确实会受到威胁。日经亚洲，美国空军空军战争学院国际安全助理教授贾里德·麦金尼表示，如果中国对台湾发动进攻，美国不应将台湾的半导体产业作为讨价还价的筹码。麦金尼表示，尽管美国不应对中国控制台湾芯片制造能力的可能性沾沾自喜，但将其用作筹码会损害国家利益，因为这将有助于将关键产业赶出美国，削弱该国的地缘政治地位。香格里拉防务峰会讨论乌克兰和中国。德国之声，欧洲人士将出席香格里拉对话，对话的重点是欧洲对亚洲的承诺，将包括德国国防部长鲍里斯·皮斯托留斯、爱沙尼亚总理卡亚·卡拉斯、英国国防和外交大臣、荷兰国防部长、瑞典国防部长以及欧盟外交事务高级代表事务和安全政策 Josep Borrell。美国国防部长劳埃德·奥斯汀和中国国防部长李尚福将在周末的重要讨论中发表讲话。李尚福将讨论中国最新的军事政策。农场动物、农作物遭受影响中国的极端天气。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随着一连串极端天气事件对农作物和畜牧业造成严重破坏，粮食安全正成为中国越来越关注的问题。一些专家警告说，未来可能还会发生更多事件。去年夏天，中国遭遇了10年来最严重的干旱，而今年，中国部分地区再次经历了6月刚刚开始的高温。就在收割前几天，中国最大的小麦产区河南已经遭受严重洪灾，一些谷物发芽或发霉。专家预测该国将出现更多极端天气，包括干旱和洪水，这些天气同样发生在2020年夏季。英伟达首席执行官黄仁勋表示，将于周二抵达上海。
南华早报。据中国报纸《上海证券报》报道，英伟达首席执行官黄仁勋下周二可能会访问上海，传言此行将成为黄仁勋4年来首次访华的一部分。据报道，还将与字节跳动、比亚迪和小米等公司的高管会面。NVIDIA 尚未对有关此行的报道发表评论。Huang 在台北举行的 Computex 活动上发表讲话时表示，中国对尖端芯片技术不断增长的投资不应被低估，理由是美国的出口限制正在收紧，美中高级国防官员争夺在亚太地区的影响力。多伦多新报。美国和中国的国防官员正准备参加在新加坡举行的安全论坛，他们的目标是赢得地区同行的支持，因为北京和华盛顿竞相加强与亚太国家的关系并扩大影响力。与此同时，乌克兰冲突也在香格里拉对话的议程上，中国与其盟国之间围绕北京对台湾的主权日益紧张。美国国防部长劳埃德·奥斯汀和中国国防部长李尚福都将在周末发表讲话。奥斯汀还将前往新德里与印度外长拉杰纳特·辛格 Rajnath Singh 进行会谈。福州市房管局撤回佣金共付决定。南华早报。中国福建省福州市房地产中介行业协会撤回了其关于房屋销售商分担一半佣金费用的建议。该建议是为期1个月的试点计划的一部分。该计划要求买卖双方支付交易价格的 1.5%， 因为佣金从6月1日起。目前，福州购房者承担全部佣金负担。该协会将其对中国住房和市场监管机构5月份推出的一项降低购房费用的政策的不准确理解作为撤销该计划的原因。他承诺研究未来如何降低交易成本。荣鼎咨询称，中国半数城市面临偿债困难。彭博社。根据 Rodian Group 研究人员的一份报告，在北京需要采用财政政策来支持经济复苏之际，中国有一半的城市正在努力管理其债务的利息支付。广泛的流行病限制措施和去年房地产市场低迷导致税收和土地销售收入减少，加剧了偿债负担相对于收入的增加。自工业产出和投资下滑以来，经济学家一直在下调中国的增长预期。荣鼎咨询建议北京重组地方政府债务以恢复财政支持。随着复苏步履蹒跚，基金看跌，高盛再次下调中国股票目标。南华早报。高盛已将其对中国股市的看涨预测和 MSCI 中国指数的12个月目标从80下调至70。下调是由于对该国在国内外交易的股票的盈利和估值预测进行了回调。这家美国银行上个月对 MSCI 中国指数的评级下调是近2年来的首次下调。自那以来，该指标已从1月份的高点下跌 22.4%。高盛表示，持续的地缘政治紧张局势导致许多投资者质疑投资中国股票的好处。杰米·戴蒙计划在备受瞩目的中国之行后访问台湾。彭博社。据知情人士透露，摩根大通首席执行官杰米·戴蒙将访问台湾，这是一个独立的民主岛国，中国声称拥有主权。此次访问正值台湾问题全球紧张局势加剧之际。此前 ARM 首席执行官 Rene Haas 和 NVIDIA 首席执行官黄仁勋在过去2周访问了台湾，这也是戴蒙亚洲之行的一部分，其中包括出席在上海举行的摩根大通峰会以及会见中国政府高级官员。摩根大通在台湾的业务包括企业和投资银行业务、商业银行业务和资产管理业务。普京的战争引发全球对美元的强烈反对。彭博社。据彭博社报道，巴西和中国是许多转向使用本国货币结算交易的国家之一，这削弱了美元的首要地位。印度和马来西亚签署了增加卢比在跨境贸易中使用的协议，韩国和印度尼西亚同意兑换韩元和卢比，法国正在以人民币完成交易，而就连美国的盟友巴西也呼吁使用替代货币换美元。人们担心，如果美国人继续依靠美元来打他们的政治战，他们可能会损害美元在全球市场的地位和他们自己施加影响的能力。然而，尽管世界各地都在报道远离美元的消息，但市场参与者认为，目前美元在全球贸易和金融中的地位稳固，美国的盟友并不急于将美元冻结在国际交易之外。通过中国简报了解全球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分析和政策简报。我们的团队汇总、综合和总结来自各种来源的最重要信息，包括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我们的使命是为您提供易于访问且非常有价值的信息，这些信息是根据您的特定兴趣领域量身定制的。
我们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发展的重要性，并旨在让我们的读者能够理解这些信息。访问我们的网站，加入对话并随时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和发展。3w.6dubrief.com